自2009年高雄世运会后，飞盘运动开始在各级学校当中快速发展。参与该项运动的人有真明显的提升。咱国中华飞盘队也定在国际赛事上创下佳绩。为了向下扎根，台南市政府甲台南市体育总会积极办理比赛，目标就是为国家培养体育人才。飞盘在我们台湾的发展非常的蓬勃啊，大学的大专院校总共有30多所的学校在推广，那整个社会的队伍接近100多所。哦，那在我们台南这边，在历年全民运的成绩也非常的不错，都保持在前3名。那是仰赖我们社会组以及我们台南市内的几所大学，成功大学、台南大学、嘉南药大这些大学的联训来组成。那但是因为这些大学生里面会有一些外县市，其实无形中也帮外县市养了一些战力。那所以说我们委员会这边希望说。能够在我们这个基层国小、国中这个阶段来培养我们台南市在地的选手，厚植我们台南市飞盘的这个深度。去年的全国国小飞盘争夺总冠军，就是由咱市安南区和顺国小所拿下。该校校长陈良图表示，飞盘是一项真好的运动，趣味阁无容易受伤，适合所有的年龄层。飞盘是一项很棒的活动哈，它其实设备简易，那费用也便宜，那容易携带，那其实也是要考验学生的技术，还有团队合作。那老少咸宜，然后而且受伤的比例很低。运动的训练过程当中啊，他除了自己个人的能力展现之外，那对于跟队友之间他们的能力的配合，也是可以让整个运动表现能够更提升的一种方式。不只要求技巧尔，团队默契跟团队合作，更是飞盘运动当中的重中之重。原本以为飞盘只是传来传去，后来发现要靠团队的精神才能赢得这场比赛。希望这次比赛可以获得总冠军。例如我原本是很胖的，我就是要让我变瘦，所以才会去做这件事情。那你瘦了几公斤？至少5公斤。那你会不会从中学习到什么？团队合作。台南市中小学飞盘争夺锦标赛，今年总共有13间学校、27支队伍报名。主办单位希望透过基层备赛推动，会当让台南的囡仔体验到飞盘的趣味，进而投入飞盘的训练。同时，飞盘争夺赛也就可能在2008年洛杉矶奥运进入比赛项目。现在这群在中上比赛囡仔，就是这当后在奥运会上发光发热的台湾选手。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。